你现在唯一的选择就是说真话，告诉我邱雪晴在哪里。说，让我帮你。那是假罪证，你们根本找不到证据，居然栽赃嫁祸，想要陷害我。 不是很喜欢恐惧的感觉吗？我现在让你感受这种滋味。放手啊！快放手，要不然我就逮捕你！放手啊！仿佛上一秒心跳已无法前进，有一些挣扎，怎么都还要继续。黑夜渐渐逼近，却不留痕迹，吞噬每个身影和每一寸回忆。 当黑夜找到了迷失的心灵，也许爱，也许恨，刺破了彼此生命。眼泪悄悄抗拒，却是那么透明，让人都看不清。但时间将揭晓所有谜底，揭开所有黑的心。 我是中区总部严重专案调查组的 ASP 周建峰，找我什么事啊？你好，我姓张，是杨振义先生的代表律师。你们怀疑我的当事人涉嫌谋杀、绑架、非法禁锢，那么严重的指控，请问有证据吗？我们有足够的理由怀疑杨正业牵涉这宗案件，警方是有权利扣留他48小时的。张律师，据我所知，是你们要求我的当事人协助调查，不会就这样把他当犯人了吧？ 当然不是，只要一天没查出真相，任何人都是清白的。那盘问时间已经超过了12个小时，有问出什么东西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我们是不能透露盘问的详情的。那我的当事人已经尽了义务，协助警方调查案件，可是你们没有足够的证据，不应该扣了他48个小时，这对他来说是非常不公平的。我要你们马上放人，否则。 我将会追究法律责任。放人。是的，杨先生，他被释放了。你放心，把我送他回家的。好，你爸有话跟你说。 麻烦你帮我转告他，不管他现在做什么来补偿，我都已经当没有这个父亲了。干嘛？我要你老实跟我说，那个心理医生是不是你抓走的？怎么可能？话说回来了，你是我的代表律师，不是应该相信我吗？ 放逐杨正业是正确的，反正留着他也是没有用，不如让他带我们去找邱雪晴。希望他沉不住气，尽快去找雪晴。你刚才发什么疯啊？你想杀人啊？我是在演戏，这叫软硬兼施。还有，刚才那个项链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刚才去找了雪晴的叔叔。不久前我追查杨正业，我看到他将一个背包丢进大海，我相当肯定，他想消灭罪证。 已经沉下大海，怎么找？我不是要找这些罪证，我猜他每杀一个女生，都会收集一个战利品，很可能都是这些女生的随身物件。就算你所说的是事实，你也没有办法让他认罪。先不要急，我想知道雪清有什么随身物件。
最宝贝的是一条项链，这是雪清母亲生前戴的项链，她现在身上戴的也是同一个款式。杨正业看到这条项链的时候啊，还真的以为是在那快艇上找到的。结果还不是被人家看穿你的诡计。重点是他当时犹豫了，考虑要不要说出水晶的下落，那就表示水晶还在他手上。杨正业迫不及待要去销毁追证，怎么还会留下人证？我看邱雪清是凶多吉少。不，他还活着的可能性很大。你为什么这么肯定啊？就好像上一次啊，杨正业本来有机会当场杀死安的，可是他大费周章把他带出海，让他被溺死。从这一点看得出啊，杨正业不是一个有胆量的凶手。你是说他不敢直接杀害那些女生，要用间接的方式杀害他们吗？没错，他只不过是想让他们感到恐惧罢了。所以我非常肯定，他没有办法向水晶直接下手。这么说，我们时间很紧迫，不知道他现在怎么样。希望他撑得住吧。雪晶，雪晶，不要再睡了。怎么在这里啊？起来，不要再睡了，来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你再睡下去，就真的起不来了。我已经很努力了，可我做不到，我好累啊。你还有个重要的任务还没有完成，你要帮爸洗脱谋杀的罪名，证明爸是清白的。你妈，我帮不了你了。雪晶，你要振作起来，不要再睡了，快醒！醒了，快呀！我不会让你失望。如果是杨正业，会把血晶藏在哪里呢？我真得怀疑自己是怎么忍受你20多年的。我们是同类，好不好？我才没有你那么神经兮兮的。你这次又是什么状况啊？有一位心理医生被绑架，疑犯现在知道警方在盯着他，一定不敢妄动。我必须抓紧时间，赶快想出这个心理医生被藏在什么地方。这个疑犯是一个怎样的人啊？是一个有点痴狂、执着、钻牛角尖的人，非常爱他以前的女朋友。就像你小说里面的一个角色啊，那个很重情义的凶手方伟伦。方伟伦，他最后杀人的地点是在他最爱的女人的坟前。杨真也是一个自溺的人，永远沉溺在他自己的痛苦中。没错，他可能会选择回到当初被绑架的地点。你果
然是我的最佳活动资料库。喂，喂，李医生，什么事？我想到雪晴可能被藏在一个地点，我需要你帮我查一查。大家注意，小鸡出现了。他发现我了，快追！老鹰失去小鸡，丁 B 注意！找到小鸡了 ，B 组开始跟踪。D 组发现小鸡 ，C 组发现小鸡。收到。喂，喂！干嘛？什么事？你们这么多人在这里干什么？今天是我们健身院的招生活动，警官，这也犯罪了吗？你们分明是在帮杨正业脱身逃走，他现在人在哪里啊？我哪里知道？他是不是去找邱雪清啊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杨正业牵涉连环谋杀案，如果你不说真话，就等于是帮凶，那是很严重的罪行，你知不知道？你们不是开玩笑吧？你最好知道什么就讲什么吧，不然白白给他连累了，多么的无辜啊！今天早上他通知我们搞这个招生活动，我们就照做了。哪里知道他在利用我们？你真的不知道他在哪里？不知道，Sir，真的不关我的事。喂，杨正业当时被绑架的地方是一家工厂。案发之后呢，有人把那个地方买下来，到现在还是空着。谁买下的？买主是杨正业父亲名下其中一家公司，肯定是杨正业买下的。这间工厂可能是他用来禁锢女生用的另外一个地点。好，我现在马上赶过去。有人在吗？有人在？杨正业，杨正业，我知道是你，帮我出去好吗？我求求你。杨正业，先听我说几句话好吗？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，给我最后一个机会好吗？会胖了是吗？你还想说什么？我能感受到你内心的痛苦。我有什么痛苦啊？在你下手之前，我想知道一件事。好，就让你死得瞑目一点。当你折磨那些女生的时候，其实也在重新经历那段痛苦的记忆。为什么这样伤害自己？我相信，你不只是为了让那些女生感到恐惧，一定还有别的原因，是为了詹妮。那里，这是我们当年被囚禁的地方。走。绑匪跟我爸拿赎金，我父亲为了隐瞒我私生子的身份，拒绝了绑匪的要求，他们就当着我的面
强暴了 Jenny，我在这里，我会救你出去的。我爸一定会付赎金，他不会见死不救的。那些绑匪会继续折磨我们，直到我们死去。我不要，我不要。陈烨，你杀了我，陈烨。杀了我！杀了我！你杀了我！你杀了我！陈烨，我不能承受这种痛苦的。陈烨，陈烨，我不要！不要！你不愿意，我自己。你干什么？你放开！你杀了我！陈烨，你杀了我！你杀了我！陈烨，求求你杀了我！陈烨！我答应他最后的要求，亲手结束他的生命。你最后是怎么得救的？在最后关头，我父亲付了赎金，绑匪被逮捕了，我也被救了。可是，我亲手杀死了我自己最爱的女人。从那时候开始，我就再也没有办法忘记Jenny那个妻妾、哀求、绝望的眼神。你给那些女生制造恐惧，或使她们求生不得、求死不能，最后感到绝望，然后求你杀她们。原来都是为了见她最后的眼神。因为我很想她，我真的很想再见她一面，就算在梦中也好。可是我知道，我再也见不到她。所以你借用这种方式来重新感受到Jenny的存在。我没有办法。我只能一次又一次的从别人的眼神中去感觉到Jenny的存在。你觉得Jenny会希望你用这种方式来怀念她吗？如果是我，我会希望你记住我最美好的一面。你们在一起的时候，什么让你感到最开心？她的笑容总是很温暖，总是很容易打动我。
次只要他浅浅一笑，我就会觉得很满足。那你应该利用这种方式怀念他，想念他的笑容，想念让你开心的 Jenny。心爱的人留下的，应该是最开心的记忆，而不是痛苦。雪晴，不要管，否则我就烧死他！你冷静点，不要乱来。他已经想通了，他不会伤害我的。好，你走，我不会为难你。杨正业，跑不了了，投降吧！为什么要逼我？喂！居然！快点，快点！我们用尽各种方法问他，他什么都不说。你只用了2句话，他就马上都告诉你了。Dr. Snow， 你真的很厉害嘞！他内心充满痛苦，又没有办法跟任何人说。或许是因为我能感受到他的心情，让他有一种被人理解的感觉，他才愿意敞开心怀吧。啊，原来你跟他成为好朋友了。其实不用大吼大叫，或者是威逼利诱来逼人说真话，这样做往往会得到反效果的。哼，只有傻瓜才会真心对待这种冷血动物啊！我还是觉得他是善良的。Dr. Snow， 你的心地也太好了吧？他差点就要杀了你啊，你还帮他说好话。他是因为得不到帮助，找不到正常管道来疏解内心的痛苦，他才会做那些事情的。杨正业杀了这么多无辜的女生，不管有多堂皇的理由，也不可以原谅的。我绝对不会放过他。叔叔，干一个。问完了没有？啊 ，Dr. Snow， 谢谢你的合作。不客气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我们还是会来找你的。我知道。说完了啊，你们可以走了，哥要休息啊。谁？是我。里面有新的护照，还有一些现金。逃走的路线我安排好了，今晚就走。你父亲有一些话要我跟你说。他说，当年没有及时交赎金，害 Jenny 惨死，他到现在都很后悔。不管你是否会原谅他，你永远都是他的儿子。这是杨先生最后能为你做的事。他希望你离开之后能重新生活。你准备好了，就马上离开吧。你是不是要我短命几年啊？啊？没有啊，我还不是好好的。学人家查什么案？
以后不准你这么多事。哥，等一下。哎，叔叔，那个杨振业有没有对你怎么样啊？娜娜，你是叔叔的宝贝，你什么都可以跟我说的。不要想太多啦，坐。其实我被困在车里的时候，我差点要放弃了。不过，我忽然看到爸，你是不是出现什么幻觉啊？他叫我坚强起来，不要放弃。他也叫我帮他洗脱罪名，证明他是清白的。我一醒过来，就决定坚持下去了。幸好你没有放弃。那，你爸这件事，我们一定要查下去，还他一个清白。Yes, sir. 谁？我知道你在那里。出来！你是谁？是这样。你对白色应该没意见吧？我只讨厌灰色。谢谢。你为什么讨厌灰色？有机会才告诉你。这一次真的很抱歉啊。干嘛道歉呢？那一天你在停车场被抓的时候，我刚好碰到杨振业。要是我细心点，就能当场救了你。啊，别这么说，不是你的责任。其实我很希望能帮到振业，只可惜到最后还是帮不了他。杨振业为了看女朋友最后的眼神，居然杀了这么多女生，他应该是无药可救。他是因为童年时的不开心，自小得不到爱，再加上 Jenny 的事造成的心理创伤，才会形成他现在的人格。你也太乐观了吧？或许他是在享受折磨那些女生，根本就是为了满足自己的欲望而杀人。你看到最后，他还想放我烧死你，可见他是执迷不悟。其实我那时候已经打动了他，他根本不会伤害我，只是因为他看到你受到威胁，才会放我的。那你是怪我们多事啊？不是，感谢你救了我一命。给你解闷的。你还蛮坚持的哦。我就有兴趣研究人类的脑部构造，还有人的内心世界。对于虚构的故事，我就没太大的兴趣，不好意思。好，那就这样吧。我就以你这次的经历为蓝本，把你写进小说里面，你总会有兴趣看吧？不如把我写的很有型，有型的心理医生。好，那你想要怎么样的形象？你把我写成会武功，然后表面上是心理医生，暗地里是杀手，怎样？不错吧？好，你答应看我就照你版本写，你不答应看我就把你写的又笨又蠢。你敢？我会告你的。那你也得看了小说才能告啊。我有想到多一个，你把我写成有超能力的疯子。那不是事实吗？好的，根据线报，有人发现杨振业的车子，就在前面。
为什么你会在车尾箱里啊？是他，是一个神秘人。神秘人？我本来要逃亡的，可是却碰到有一个神秘人。你到底是谁？你到底是谁？你抓我来这里做什么？你怎么对付那些女生，我就怎么对付你想干什么？你想干嘛？我求求你，放了我！珍妮，是我害了你，对不起。杨正业，你杀了6个女生，认不认罪？我承认，是我杀了他们，都是我的错，对不起。可是，求你不要再折磨我了。当你掐住那些女生的时候，有想过饶她们一命吗？所以你被那个神秘人关了1个星期，他不停的折磨你，就好像你折磨那些女生一样。对，我现在完全能够感受到那种求生不得、求死不能的感受。警方布下天罗地网追查你的行踪，你知道这里逃不了，所以就捏造事实，编出一个这么荒唐的故事吧？不是，不是，我现在真的为我的所作所为感到忏悔，都是我的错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要不你们杀了我，你杀了我！别闹了，我一看就知道你是在装傻，装神经病嘛。你是要逃过死刑，对不对啊？不是，不是。如果真的有人帮警方抓了杨正业，逼他认罪，那这个人有什么目的啊？哪有人吃饱没事做这么无聊的事的？而且他好像很了解整个案件的过程。都说是杨正业自己编故事，假装神经病，明明就是要逃过死刑。他的戏演的这么假，你还看不出啊？布拉德，迪生的小说里面有个类似的情节，里面的主角化身为正义的使者，然后暗中制裁罪犯，真的很像杨正业说的那个神秘人吗？马德，我看你很快就脑袋中毒了，你最好少看他的小说啊。哎呀，哎，我只是推测嘛。假如，我是说假如啊。如果真的有那个神秘的正义使者，那会是谁啊？你喽。我是在构思一个新的小说角色。什么角色？黑暗中的正义使者。啊？有一个平凡的男生啊，突然有一天，他察觉自己有超能力，于是他就到处行侠仗义，成为超能英雄。不过后来，他发现了个秘密。什么秘密？其实，
他根本没有超能力，一切都是假的。切！你先听我说，原来他是一个精神病患者。原来他仗义帮助的那些人也是精神病患者。我要睡了。先不要睡。原来那些妖怪跟坏人是那些护士跟医生。你这个故事的重点到底在哪里啊？你听不懂吗？你抓不到吗？你真的睡到笨了。我告诉你，这个故事我是想告诉你，为什么我这么喜欢写小说。那我可以任意化身为任何一个角色，做什么都行。包括刚刚厕所外面那个白痴咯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是白痴，搞不好我就是那个黑暗中的正义使者。SW， 有什么可以帮你？请问，正义真的存在吗？当然。我要让一个人付出惨痛的代价。如果这个人有罪，我一定帮你。他肯定有罪。我已经订了巴厘岛3天2夜游，那又怎样啊？陪你去散散心。还好意思说，我还记得曼谷的事，本来说好要带我去玩，结果你自己一个人跑去寻找失踪人口，丢下我一个人迷路啊！我这次绝不上当啊！上次是为了让你了解我的工作情况，这一次我答应你，纯粹是旅游。谢啦，不过真的不用了，去拿回你的钱吧。你要赶去哪里？今天正式上班啊！难得医院和心理中心都肯放你假，你就别辜负人家的好意嘛。哎呀，你知道我闲不下来，感觉快发霉了。不过，真正的原因是我不想整天面对你，会被你 next 死的。拜。哦，嫌我烦了，是啊要不是你，我才懒得理你。拜拜。哎，发生什么大事？你真的没事了？我可是心理医生，懂得怎么处理心理问题，没事的。拜，小胖，拜拜，拜拜，拜。嗨，朱医生早。早。朱医生早。早。朱医生早。早。小静，今天觉得怎么样了？可以带走我的痛苦吗？我也曾经感受过那种绝望。人到了那种时候，是很容易想要放弃的。不过，我选择坚持下去，活了下来。为什么？想想你爱的人，还有爱你的人，我们应该为他们继续活下去的。对不起。喂，你看是怎么回事啊？没事，找我有事吗？我希望你好好考虑，是不是真的要当杨正燕的证人？为什么呢？你还看不出来吗？他根本是想利用精神失常这个理由来减轻他的罪行。他的确有心理问题，我当然要把事实说出来。他几乎就要杀了你，
为什么你还要帮他？无论什么十恶不赦的人，都应该得到改过的机会。你知道吗？你是以受害者的身份来作证，所做的供词是非常有力的。如果他真的被轻判，他出来做坏事就是你的责任啊。他也可能接受治疗后恢复正常，重新过活。只要有这个可能性，我觉得值得冒险啊。世界上有这么多好人跟坏人，我知道你喜欢帮人，不过去帮好人就可以了。坏人呢，就交给我们警方去处理。好跟坏也只不过是你自己的标准。其实每个人都是好的。Hello， 你是心理医生，读过这么多书，为什么说话这么白痴的？蟑螂排名第一，你快超越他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你头发太圈了，还有你以后穿这个颜色的裤子，不要来见我。到底我裤子的颜色有什么问题啊？哎，你还不是圈头发？准备好了。所谓正义的存在，那是因为人性本恶，人一生下来就带着罪恶，所以我们来到这个世上，他的目的就是因为要从人生的过程中学习压制罪恶的欲念。这位小姐有意见吗？谢谢你。我想说个人看法。没问题啊，今天本来就是交流会啊，是应该互相交流的。我不赞同你的观点。哦。希望今天还能走出这个地方。各位，无论他说什么，我们都不准为难他，好不好？好。请说。人不是天生罪恶的。我们是受到很多后天的外来影响，才会产生罪恶的念头。所以人生的目的就是找回原本的自己，善良的自己。好，那我问你啊，一个3岁的小孩啊，他打破了爸爸的杯子，那爸爸问他是不是他做的，他却很自然的否认，没人叫他说谎啊，他为什么会呢？那是因为天性里带着一种劣根性。小孩是很敏感的，很容易感受到大人的威胁。如果爸爸让小孩知道这是一场意外，他不会被惩罚，那小孩不会为了保护自己而撒谎。弟弟不让哥哥玩自己的玩具，那是因为天生自私。那哥哥看到弟弟被疼爱多一点，就会不高兴，那是天生妒忌。也没人教他们啊，他们怎么会呢？小孩的模仿能力很强的，大人的言行举止很容易影响到他们，所以这种行为不是天生。仿佛下一秒世界将碎成灰烬，破碎画面纠结着混乱的心情，黑夜渐渐逼近，却不留痕迹，吞噬每个生命和每一寸回忆。失的心灵，也许爱，也许恨，刺破了彼此生命，眼泪悄悄抗拒。
推翻所有故事的结局。